幸福不是房子有多大，而是房里的笑声有多甜。幸福不是你能开多豪华的车，而是你开着车能平安到家。幸福不是爱人多漂亮，而是爱人的笑容多灿烂。幸福不是在成功时喝彩多热烈，而是失意时会不会有个声音对你说，朋友别倒下。幸福不是听过多少甜言蜜语，而是在你伤心时能有人对你说，没事，有我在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铃铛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